吃饭了。好了。哎，谢我们过来两个。老公。老公，你快点吃。嫂子，你这个鲍鱼太辣了，八爪鱼太咸了，花龙还没煮熟了。哎，太辣了，我去找点水喝。谁这么浪费呀？剩这么多，有没有人？有没有人啊？没有人，我吃了。我的饭呢？吃不完多浪费啊！我给你吃了。那是我没吃完呢，我没吃完呢。嫂子，怎么样？开始吃饭了？吃饭也不跟我说一声，我还带了2瓶啤酒呢。刚才我订的那个炒面，给我取消一份啊！快取消！对，姐，你怎么能这样？海盐炒面不用取消，我能吃2份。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老婆还不吃饭啊？这里不是有饭吗？你过来吃就行了。这不都凉了吗？凑合吃一点吧。3。